我放过你，你也放过我，我们从此。 素素这个名字经历了一番凡人的爱恨，素素，前尘往事，我既望着你记起，又望着你，永不再记起。300年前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君上对先夫人的感情不是爱，而是悔，对上神的感情更不是爱。 而是长，你觉得他会原谅我？你的心灵呢？是他还是我？结果等你的魂不是你，你就是他。 所有该忘的，不该忘的，这次我想把一切都忘干净。